我是来自花莲的阿美族。阿嬷，哎，我回来了。哦，回来了。你在看项链哦？哎，哎，莫，等一下。怎么了？等我，你啥意思哦？没有啊，我今天在学校跌倒了。啊，小心，我在你阿妈。哦，好啊，那我脱下来给你。Sulungan. 我今天就在学校跟朋友玩啊，然后就不小心跌倒了。小心呐！哎呦，我在说你呀。阿妈，你在做项链哦？嗨。哦，好啊，那我先上去写作业哦。好，我来。我说那。我从小就在都市长大，因为我的爸爸妈妈他们工作都很忙，所以一直是由阿嬷带大的。忘了到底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我对自己的身份感到怀疑。我以为在现今的社会当中，每个人都应该会用一样的眼光来看待彼此，但这些不过都是我以为。好。哎，吃饭，点你么了，点你，吃饭。那个阿嬷从乡下回来，有拿一些菜，那我们一先祷告来吃饭哈，祷告。Sida ita tapang niam ci Kristo, ikansya kami ti suang wama. Umawa tinikaranay, lipahaku farso ako, natalakaringko kako, tahin ito Taipei Taoyuan, hama maaraw to ako kusuna ci muan, hama itini Taipei, hama lipa, haku farso ako nanay, ma papavriso to, fansa, sa pakaramat to tirang ni muan itini mitsudat ci irawama, kulungot sa kukuni ti suan. Ato ini kuni painan su imatin nito sa katuluakan si kaputunufan cara atlingo kan siapa kan maarpeta pang Kristum turun. Amen. Narcuan ichi cuan tete. Ni hai cita mamuan ni xiao siho ni很喜欢这个打气呢。你很喜欢吃，你还要用手抓哦。我很高兴，然后我从乡下又回来带给你吃的。我们一起吃看看，吃吃看好吃。吃饭哦，吃饭哦，吃饭哦，不要想那么多。
因为我们离开乡下后来到都市，那个爸爸妈妈也很辛苦，为了小孩子，为了我们哈，啊，你一定要加油，阿妈讲的哈，你一定要加油读书哈，啊。你怎么不吃呢？这，等下太冷了，再放冷了。你杯，不要滑手机。下课。哎，这什么？108年原住民族学业成绩优良奖学金，那么好哦，原住民还可以拿到奖学金，干嘛？不敢讲话哦？还是你不会讲话？还是都丢脸哦？这么低级的原住民，凭什么拿这个啊？凭什么啊？为什么明明跟大家都一样，我遭受到的却是不一样的待遇？原住民加分，原住民补助，反而成为我被针对的理由。为什么？为什么是我？在这个不平等的社会中，我到底该如何去承认自己是原住民？莫恩，阿妈吼，有做你的传统衣服，还有项链送给你哦。阿嬷，为什么我是原住民？为什么我要是阿美族？妈妈以前在学校被欺负，烦呐，黑黑。脏脏，但是妈妈呢，还是很坚强。她也是一样，做给人家很好的榜样。就算全世界讨厌你，你也不要软弱。Sanga yan lumita ko kung lumita aurip itini i yakar
kapitengir tunu tao. Savansa rengku urip memita upancah kita umisa pancahai kakapawan kita sanai ci ama tiswanan how杜林飞，国立台湾师范大学教育学系。周嘉欣，国立清华大学艺术学院学士班。罗春生，辅仁大学统计资讯学系。还不是靠加分？凭什么你可以拿奖学金，还可以加分啊？你说什么啊？这是我努力来的。怎样？被我说这种搞笑是不是啊？就是因为你这种自以为是、不知羞耻的人。不管我再怎么努力，一样会被瞧不起、嬉笑、怒骂，食物变得破碎，渐渐的被吞噬。到底是怎么了？啊？你为什么不说话？校长打电话给我，连老师也请我来，到底是怎么了？说话啊！这个小孩是怎么样？我白教你了，我是怎么教你的？你让妈妈很难过，你知道吗？为什么会做这种事情？你说啊，说啊，为什么会做这件事？
莫安，莫安，干嘛？阿妈来喽！孟安，阿妈跟你讲过了，这个项链我已经完工了。我想今天给你看一下，戴看看好不好？阿妈，我在写作业啦，我明天再带给你看好不好？一点点就好了，不要戴很久，给阿妈看好不好？一点点。阿妈，我作业很多啦，我明天再带给你看好不好？明天不知道阿妈有没有时间啊？一秒钟啊，1秒钟。到底要我说几次你才能明白？你为什么就是听不进去我说我不想要戴这条项链？我不想做阿美族，我不想做原住民，你为什么就是不能明白？阿妈不懂你的事情，阿妈不懂为什么你生气呢？我不想做原住民。不能这样子，我们没有穷也没有当乞丐，为什么对阿妈没有礼貌？你能不能也想想我的感受啊？我不想做原住民，我不想当什么阿美族。你也不要生气啊！为什么今天对阿妈没有礼貌？哎呦，我把你冷把你又阿美族有什么不好？其实我们都很会说谎，想要摆脱身份的认同，却是在欺骗真正的自己。我是阿美族，要如何在刻板印象中大声、骄傲地说出口？母体文化早已随社会洪流逐渐远离自己。加分、补助，成为自我认同的最大阻力，还是害怕歧视而继续欺骗自我？在刻板印象的社会中，寻找一个夹缝，
继续苟延残喘的活着。我曾经印象中最深刻的应该是国中的那个时候，我的一个好朋友，他是汉人，从小到大一起长大的。有一次他看着电视的时候，就问我说：“为什么你们原住民可以加分？庄旭，你的成绩明明这么好，为什么还要都已经比我们好了，为什么你还要去考母语认证？你凭什么加分？”我说：“那个是一个政府的政策啊，那个是要弥补原住民的什么什么的。”我也就大概把我那时候知道的跟他讲，可是他就是没法理解。他说：“当然还是要加分啊，什么什么的。那你干嘛还要去考？反正你都被汉化了，你为什么要去考那种东西？你又不会讲你的母语，你又不住在你的部落。”对我来讲真的蛮讽刺的。他有时候会跟我说：“你是白狼。”对，他会跟我说：“你是白狼，你不是原住民。”就连我妈妈，她都会这样跟我讲。对，然后他说：“你为什么要那么的坚持在这一方面？”这样，然后有时候我想说，就是连我最爱的家人都这样子，好像那么反对了，那我该怎么做？我要怎么办？不想要让别人知道自己是原住民，因为他读的国中是很升学主义的学校，然后老师啊、同学的态度会让他有种所以我有这个身份就是不对的，是差你们一等的。然后我有这个身份是不得不，的确是不得不有这个身份啊。但是那个不得不就带着很负面的含义。我心里很受伤，就是说，是不是没有住在部落的原住民，你就不被认可？你是不是你要花更多的心思，你才可以怎么讲被承认这件事？无论是被部落的族人也好。还有你身旁的朋友，甚至你的家人，造成我妈就是她会对我说你是白狼，你不是原住民的这个话，我觉得反而是家庭的关系，就是她跟我的亲生爸爸处的真的很不好，对，然后即使我是他的儿子，我还是有我亲生爸爸的血缘在，对，所以他有时候甚至会对我讲一些有点像。就是不好听的话啦，就是说你是白狼嘛，这我觉得都还好，就是说你就是那个人的种，对，这是我以前听过的，对，然后我觉得会造成他会对我说出这样的话，我觉得最主要的关系应该是家庭，认为是环境跟家庭，就都是环境，就是在这样的状况下，我不会去谈论个人对的。个性或什么的，因为你的个性也是在环境下养成的，所以就比如说，如果他在他外面就学的环境遇到很不友善的待遇的话，然后他回家，他家庭也没办法给他一个够有力的支撑，或者是够温和的回应的话，那他对于自己的身份就会越来越压抑，然后越来越不敢说。根本的问题还是没有改变，就是这个社会台湾这个社会目前也对其他族群还是没有那么大的包容。对，但是我觉得我们还是要从自己做起。就是我觉得虽然说汉人还是会用什么原住民啊，还是什么东西去隔开，但是我觉得我们原住民不能反而去歧视他们，或者是说去排斥他们，甚至丑化他们。我觉得反而是说，如果就是你不要反标签别人，人家都标签你了，你就不要再反标签。如果他们歧视你，我们也要歧视回去的话，那这件事情根本就没完没了。我们想解决的议题完全无法解决。我们只有一个心态，就是